你们看，那对废老鬼又来了。哎呀，都快病死的人了，何苦呢？可怜天下父母心啊！建民，今天有没有活干？又来啊！自家鸡下的蛋，给你儿子补补，他高考在即，别累坏了身体。几个破鸡蛋就想做工啊？回去吧！就你俩废老鬼，我都怕死在工地上。这不是快高考了，我们也想给孩子存点学费。你们对孩子最大的善举就是早点死，别拖累了他。陈建民，你不要太过分。当年我们受了工伤，集团明明给钱买保险了，都是因为你贪污那点钱，没给我们买保险，才害得我们久病成疾。你还跪在我们面前，说你一定会赔偿，求我们不要告发你。我们好心饶了你，却等来一张空头支票。事到如今，你这样对我们，吼那么大声干嘛？想让人听见啊？再大声点儿，外面都是工人。来，我带你出去喊。大声点啊，喊出来啊！说我当年贪了你们的保险，看见没有？我是组长，哪个敢顶撞我？还想不想做工了？还想不想供你儿子读大学了？我不敢了，求你了，建民，给点活干吧。孩子马上就高考了，我们不能拖累了他。就你们儿子那成绩，能考上个2本就不错了，轮不到你们拖后腿。真想做工啊？想。这样吧，答应我2个条件，我就给你们工作。你说，只要能工作，什么条件我们都答应。每年高考开分，宗族都要举办祭祖大典，奖励家族学子。我们这些父母到时候要给祖宗上香求保佑。你辈分最高，你是主继位吧？对。要不让给我吧，反正你也没什么出息，何必上去丢人呢？让我爽一爽。建民，他辈分最高，到时候主继位是你不是他，岂不是让我们在全族面前丢尽了脸吗？难道他活得还不够丢脸吗？你们还想不想给儿子攒学费了？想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你做主继位。行，你可以做工。那我呢？第2个条件嘛，到时候学子上香，把你儿子的主继位给我儿子吧。不行。怎么不行？建民，我混得没出息，我认，可我盼着儿子出人头地。哪个做父母的愿意委屈了自己的孩子？是啊，我们混得再不好，也不能委屈了孩子啊。我儿子每年都是全校第1，你们儿子从来没进过前10，他也配得上主继位。我配不上主继位，但我的儿子他前途无量。我的耐心是有限度的，到底让不让？不让，我们儿子前途无量。哦，那行，反正工地上不需要2个废老鬼。建民，你说别的条件吧，只要是我们能做到的都行。不用了，滚吧，别烦我了。高考在即，我还要给儿子请金牌家教呢。妈，哎，爸呢？他去做工了。妈，我都说了，他不用做工，我做兼职攒了些钱。你要做的是好好学习，家里哪怕出了天大的事儿，也由你爸妈来扛，不需要你荒废学业。妈，我只是想让你们不那么辛苦。儿啊，你爸他为了你，连祭祖大典的主继位都让出去了，你可一定要出人头地啊！爸他……不说了，我再去纺织厂看看有没有临时工可以干。哥，不接电话吗？我先开个变声器。老师，今天有空辅导我儿子吗？晚点的。多谢老师，要不是有你，我儿子成绩哪会进步这么快？等金榜题名，我家一定要好好感谢你。知道了，挂了。哥，
又要去搞个小号辅导他儿子啊？对，他儿子天天在学校里瞧不起你成绩差，却不知道你控分控了3年。他家心眼太小。当年我分数比他儿子高，他硬是1个月不让爸妈上工，我不得不控分。爸妈残疾也是因为他们当年贪污了保险金，却偏偏告状无门。都怪我们太弱小。要是我能在市内金榜题名，引来媒体采访，我宁愿丢了前途，也要替爸妈讨回公道。陈建明肯定想不到，他那全校成绩第1的儿子是你教出来的。如今马上高考了，终于不用再忍了。祖宗在上，保佑我宗族学运昌荣，出人头地。终于到出分的日子了。爸，你这阵子太辛苦了。我听说每年高考宗族大典会奖励学子，我应该能拿点钱补贴家用。是啊，家族学子但凡考上2本奖励5000，1本奖励1万，要是考上重点大学，直接奖励10万。那要是考进全市前3呢？哪敢想啊！10年前我宗族出了个市状元，直接族谱单开半页，族里所有当大老板的一起出钱，奖励了20万呢。要是我能拿这么多就好了，我可以送你和妈去大医院治好你们的旧病。爸，只要你尽力而为，就由衷为你感到骄傲。你平时才考几分啊？还敢妄想自己考进全市前3？老公，你亲戚还挺爱做梦啊。陈烨，就你还幻想自己考进全市前3啊？就连我这个全校第1也不敢想全市前3的位置。人家长得丑，但是想得美呗。哈哈哈哈！建民，我没本事，你有什么可以冲我来，但不要嘲笑我儿子。他有梦想怎么了？哼，梦想也要符合实际的。我儿子给金牌家教培养了这么久，都不敢想全市前3。你儿子反而癞蛤蟆想吃天鹅肉了。陈烨，等会儿就上香祭祖了，我劝你还是把主继位让给我。以你的成绩，何必上去丢人呢？懒得理你。爸，我先去接个电话。去吧。喂，您好，是陈烨吗？我这边是清北大学的招生办，想邀请您来我们学校入学。清北大学？不是还有1小时才出分吗？我们这些名校可以提前知道各省前50名的分数。您的意思是，我有幸考进全省前50了？前50，你谦虚了。省状元。喂，你听得见吗？省状元。10年前我宗族出了个市状元，直接族谱单开半页，奖励了20万呢。要是我能在市内金榜题名，一定替爸妈讨回公道。不好意思，我听得见。我正在去您那边的路上，马上就到。您看方便聊聊吗？不太方便，我在宗族大典。那您宗族祠堂在哪儿？我得抓把紧，不能让省状元被别人拐跑了。等一下，我有别的电话进来。您好，我校想邀请您出国留学，学费和生活费我们全包。我们准备了4年高达80万的奖学金，有兴趣来我们大学看看吗？电话占线，肯定是别的学校开始抢人了。幸好我昨晚就知道了消息，肯定第一个到他那儿。那边还有个叫陈小跳的，名次正好在省第50名，要顺便联系吗？第50名？你这助理随便发个短信就行了，别耽误我找省状元。好。他来电话了。喂，是别的学校给你电话了吗？我们学校也可以出条件的。我不要钱。那你要什么？清北大学是国内第1学府，能帮我讨个公道吗？省状元受欺负了？什么？你放心，我们一定能帮你讨回来。
爸，清北大学给我发短信了，邀请我入学。什么？我儿子出息了，考上清北大学了！各位家长，上香祭祖，求祖宗保佑。不好意思啊，你儿子还在白日做梦，我儿子已经成为了人中之龙。儿子干得好，清北大学竟然录取你了！恭喜你儿子，但我要说清楚，我儿子不是白日做梦，他有权利追求自己的梦想。你就继续安慰自己吧，上香祭祖吧。怎么了？刚才清北大学来短信，他考上了。哦，知道了。陈烨，我考上了清北大学，你就这个态度吗？儿啊，他怕不是被你给吓懵了，脑子一片空白呢。区区50名，有什么好叫唤的？你说什么？我说，你死到临头了。啊，这主机位怎么是他？听说了吗？陈建国为了干一份临时工，把主机位的位置卖给陈建民了，这辈分都乱了，成何体统啊！人啊，混成这样，还真不如别来丢脸。陈建民，你辈分低，怎么占主机位？组长，今天我还真就得占这个位置。哦，我儿子考上清北大学了，全省第50名。清北大学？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。这一辈我混得最好，我儿子又考得最好，所以于情于理都该是我们父子俩在主机位。建民，你说好不抢我儿子主机位的，那是之前。现在我儿子都考上清北了，你儿子算个屁呀！组长，等会儿不如让我儿子来占主机位，让大家沾点福气。这恐怕不合规矩，谁混得好，谁就是规矩。区50名也自称混得好了，这主机位还是得我爸来。你是什么东西？有你说话的份吗？陈烨，我都全省第50了，我要是混得不好，还有谁混得好？你爸占主机位，笑话，凭什么？就凭他是我爹，是省状元的爹。今日我赌上省状元之名，告你一家贪污保险，害我父母残疾10年，沉冤昭雪，还我公道！沉冤昭雪，还我公道！你发什么疯？你儿子是不是疯了？在这胡乱喊什么呢？我没有疯，害你父母残疾，这是什么意思？组长，当年宗族集团让他当工程队长，每人每个月200块意外险，可他连这200块都贪。别说了，这回事儿，工程队100余人，他摊下来就是2万块，为了这点蝇头小利，害了我父母一辈子。建国，你儿子说的是真的吗？组长，我求你们了，组里要是知道，一定会让我去坐牢的。我求你们，给我一个机会，我一定会赔偿。组长，当年你儿子就是放屁。组长，他儿子分明就是胡言乱语。就是说啊，平日里考学校100多名的货色，忽然说自己是省状元，你们难道要相信这种满口谎话的小败类吗？你胡说什么？我儿子不是小败类，还说不是？他信口雌黄，污蔑好人清白。你儿子读书读不好，做人也做不好。你可以侮辱我，我混得不好我认，但你不能侮辱我儿子。他从小到大都没对我们撒过谎，我哪句话侮辱了？我实话实说，你们家就是人穷志短，你太过分了。当年我想着男儿膝下有黄金，你都跪下磕头了，好心放你一马，我打烂你的嘴！爸。
老子混得没我好，小子读得没我儿子好，就在这里血口喷人。族长，像他们这样品德败坏的一家人，不逐出家族，难道还留着过年吗？够了，这里是祖宗祠堂，不是给你们胡闹的地方。族长，那也是陈烨先胡闹的，我是真的考上清北大学了，他却敢在祖宗面前妄称自己是省状元，状元之名不可亵渎。陈烨，如果你是撒谎，今天整个宗族都不会放过你。他当然是撒谎，学校每次测验他都在100多名，怎么可能考这么高分？那是因为我哥在扣分，他是故意考这么低的。哈哈哈哈，笑死人了，还控分？他嘴里能说出这么恶心的谎话，难道我们还要听他们一家人胡言乱语吗？这就有点胡闹了。族长，我真的是在控分。为什么？正常人都不会这么做，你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高一的时候第一次测验，我分数比陈小跳高，他爸怀恨在心，让我爸妈停了1个月的课。为了养活我们爸爸低声下气去借钱，还被人取笑叫借钱大王。建民，族里让你做工程队长是信任你，你真有做这种事吗？冤枉啊，族长！我那是看他们2个废老鬼，怕他们死工地上了，所以才不给活干。你撒谎！第2个月月考，我哥故意考低分，你马上就同意给我爸爸妈妈工作了，还在工地上嘲笑他们。好像是有这么回事。哎呀，你们儿子退步真快呀，哪像我儿子进步神速。他可能是没休息好，最近天气太热了，我们想攒点钱，给他买一台空调。还吹空调呢？就你们儿子这退步速度，不如去吹西北风吧。难怪你当时不给我工作，原来是嫉妒我们儿子考得更好。你脑子是不是糊涂了？你儿子说什么你都信啊？陈烨，每次学校放榜，你与我之间的差距宛如天与地，我要嫉妒，轮得到你？我哥要不是为了爸爸妈妈不受委屈，早就将你踩在脚下。儿子，是真的吗？你为了我们控分整整3年。爸，对不起，这3年来让你们着急了。别胡说，爸妈从来不求你是第1名，只图你问心无愧。对啊，都是爸妈没用，竟然让你受了这么大的委屈。够了，少在这里吹牛了。族长，今日祭祖大典，你就这样任由他们侮辱清北学子吗？我们族里上一次出清北学子可都是10年前了。你要真有那本事，会忍这么久？我忍了3年，就为了等一个机会。我不是要证明我有多了不起，我是要告诉所有人，我父母遭遇的一切，我都会100倍奉还。很多族人在集团里干活，我问一下，陈建民贪污保险金，确有其事吗？事情都过去这么多年了，谁敢说啊？以后还想不想干活了？都别说，别给自己惹麻烦。你们以为族长不知道吗？他心里门清。人穷就要被抛弃，族长当然知道真相。社会是讲价值的，谁会为了一个穷鬼出头呢？叔叔们阿姨们，你们没有一个敢开口吗？你们平时在工地上拿这些事儿当茶余饭谈，需要你们的时候又不站出来说句公道话，我家就活该给你们看笑话吗？你以为大家都跟你一样，脑子上长了个泡啊？你说自己是省状元，大家就难道真相信你，为你出头啊？小崽子，你这一招真阴险，知道自己输给我儿子了，为了给我家添麻烦，就冒充状元，想骗大家给你站队。可惜呀，可惜什么？可惜你平时就没本事，这一刻谁会信你的谎话？谁会为你出头？果然社会是现实的，人们宁愿昧着良心给有钱人帮忙，也不愿意替穷人说句公道话。哥，今天为了帮爸妈讨回公道，你摊牌吧。如果我没本事，我又怎么能当你儿子的家教，把他培养成全校第一呢？你要不要听听自己在说什么？你脑子真的坏掉了吗？我说，你这全校第一是我教出来。你放屁！那是我爸给我请了金牌家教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陈建国，我说你家怎么这么不要脸呢？
连我请来的老师的功劳都抢。你请的金牌老师一直都是我哥，这3年要不是他忍辱负重给你儿子做家教，我们兄妹俩又怎么熬得过来？女儿，你说的是什么意思？你哥一直在供你俩读书吗？你不是说你俩申请到了贫困生补助，所以读书不用花钱吗？啥？你2个娃读书，你1分钱都没花过？没花过啊。有天他们回到家里，说申请到了贫困生补助。我们学校的贫困生另有其人，不是我们。这3年读书所有的费用，是我给陈小俏做家教赚来的。你以为你是个什么东西？你哪有资格教我儿子？我有没有资格，你马上就知道了。竟然真是你！他教出了全校第1，难道他真是省状元？那要不说实话吧，到时候媒体来了，什么都藏不住了。是啊，他要真中了，那从今以后谁也得罪不起他家。不可能！你怎么会是我儿子的老师？你的每一笔转账我都留着。你怎么可能会培养自己的竞争对手？对手？别逗我笑了。你儿子天赐愚钝，我从来没把他放在眼里。我明白了，我全都明白了。爸，我们上当了。我们上什么当了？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你每次上课都要用一个小号在网上辅导我，因为你是个骗子。你说我是骗子？你不知廉耻，你根本就没有能教我的水平，肯定是把我的问题发到了网上求解，然后假装你是老师辅导我。对呀，有谁会相信年级第100的能辅导全校第1？原来你苦心培养的儿子就是一个诈骗犯。你说我儿子是什么？你可以侮辱我，但不能侮辱我的孩子。你儿子就是一个诈骗犯，先假冒状元，再供出庄老师行骗之事。这小子环环相扣，就是为了引到大家给我泼脏水，污蔑我当年贪了保险金。原来是这样，我差点就信了，还好忍住了，没说出来。这小子狼子野心，真可怕呀！你给我儿子道歉！道歉？我哪句话说错了？倒是你，把你儿子这些年骗的家教费还来。之前还感谢我帮你儿子成绩进步，现在就要我退家教费了。仔细想想，那应该是我天赋异禀，跟你的辅导没有任何关系。怎么有这么恶心的一家人啊？骗我儿子的家教费，拿去供他的2个小孩读书。要不是我儿子天资优秀，恐怕早就被他耽搁了前途。小小年纪就是个诈骗犯，把你的话收回去。我不收回去又能怎么样？哼，你难道要在祖宗面前打我吗？宗族祠堂，不可同胞相残。族长，今天我儿子考上清北，本来是光宗耀祖的事，你却任由他们在这侮辱我家吗？先祭祖，等会儿出分了，自然真相大白。小辈们都回去站好，别耽误长辈们上香。是。你们继续上香吧。族长，那主继位的事儿，建国，无论如何，他儿子已被清北大学录取，这主继位，我看就让给他吧。到头来，族长还是不相信我。族长，本来我是想让的，可我现在要是让给他，岂不是告诉全族的人，我儿子谎话连篇吗？难道不是吗？你还真觉得他能考上省状元？建国，你儿子平时是什么料，你心里也清楚。现在祭祖大典，我不跟你计较，你老实点，把主继位让出来，等事后我再跟你们算账。我不让？怎么，你连族长的话都敢不听了吗？非要信你那个装疯卖傻的儿子？他是我儿子，哪怕他真疯了，哪怕整个家族都不相信他，我宁愿陪他疯一次。胡闹！你要知道，要不是现在祭祖大典，你平时连跟我说话的资格都没有。族长，可别这么说，人家儿子要真是省状元，可就换成我们没资格跟他叫板了。无论你们怎么嘲笑我，我都不会让，我不能给儿子丢脸。哪怕今日以后，
你家会成为整个宗族的笑柄。我已经被笑话了一辈子，你们要笑就笑吧，但我不会辜负了自己的孩子。我是一个父亲，我是孩子们心里的大山。爸，爸爸，既然这样，你们两个一起占主继位，你们的儿子也是。可是族长，我已经做出了最大的让步，别让我难做。祖宗在上，保佑子孙金榜题名。族长说到底还是不信陈建国一家。谁会信啊？不就是怕他们闹吗？看到了吗？全族都认定你家是搞诈骗的。陈氏宗族祠堂是吗？我马上到。能带上媒体吗？闹这么大，你难道要赌上自己的前途吗？帮我讨回公道，我就入学清北。好，真是恭喜你啊！借着自己儿子胡闹，能跟我一起站在主继位。只是我不明白，你怎么有脸站在列祖列宗面前的？我儿子不是胡闹。怎么，一个3年都考全校第100多名的普通人，你还真相信他考上省状元了？也许我儿子是撒谎，也许他真是压力太大，开始幻想。果然，你也不信他，信不信他无所谓，但孩子为了我出头，那我就不能再退让了。你平时都退让多少次了，偏偏这次要在全宗族面前给我难堪。平时只有我，但在孩子面前，我想做一座大山，你只会做个跳梁小丑，马上就开分了，全宗族都会知道你一家全都是骗子。现在轮到学子们上香祭祖。我都考上清北了，还要跟你这种诈骗犯同列，没规矩的东西。祖宗保佑我高中出人头地。时间到了，开分。族长，请先查我和他的分。好，就先查你们2个。先查陈小跳。看好了，我会让你知道，在真正的实力面前，一切花言巧语都是笑话。哦，现在轮到你跟我自称有实力了。陈小跳高分隐藏，这孩子真的考上清北了，宗族理事会奖励10万元。恭喜啊，建民，你儿子这下出息了。我早就知道你家公子一定可以。谢谢各位，过几天我在大酒店摆升学宴，所有人可一定要来捧场。不过你就不必来蹭饭了吧？我家自有粗茶淡饭，不劳你费心。族长，我已经证明了自己的实力，只是有的人啊，还有待商榷。现在开始查陈烨的分数。记住，面子是别人给的，也是自己凑上来丢的。今天你家的脸面就是被你儿子丢光的。这小子根本没考出高分。那他为什么要这样？你看不明白吗？他知道自己一家没前途了，就想趁着祭祖大典胡闹，把我当年的事情给抖出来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他考上状元是假，想拿赔偿款是真？对。果然人穷志短，那点心思全用在对付我们身上了。孩子他爹，相信自己儿子考上了省状元吗？其实我不信，他平时考那么普通，也就是个考上2本的表现。既然不相信，
为什么你还要？孩子只是想帮我们讨回公道，他都勇敢站出来了。我们做爹妈的，怎么能让他孤身奋战？我陪你们。要是混不下去了，就去我娘家吧。我们以后在那边打工，不回来了。好。爸爸妈妈，你们俩别担心哥哥，他一定可以的。怎么样，组长？查出这个骗子多少分了吗？陈烨，高分隐藏。怎么可能？这出人头地了，出人头地了！陈烨怎么也是高分隐藏？难道他真考上了省状元吗？那我们可就站错队了呀！刚才我们那样欺负他一家人啊！你也是高分，这不可能！若不是为了爸妈，平时哪里轮得到你在我面前蹦跶？我明白了，可笑，真是可笑！你笑什么？我笑你一家虚伪恶心！儿啊，什么意思？爸，考出高分的人都会被学校提前联系邀请入学，你指定是收到了某个学校的邀请，估算自己这次运气好，考进了全省前200，就假装自己是省状元，让大家配合你，好讹上我们家。是啊，这下全都对上了。你知道前200名会隐藏，你就在大家面前演戏，想靠污蔑让我家低头，给你父母赔偿款。你家算是什么东西，也值得我来演戏。小子，我撕烂你的嘴！你敢动我儿子，我就跟你拼命！组长，难道真要容忍他家一而再再而三的污蔑我家吗？只因我爸是工程队长，就要承担这些委屈吗？我都考上清北了，却不能替我爸洗清冤屈吗？稍等，理事们开个会。理事们都是有权有势的大老板，这小子值得他们浪费时间吗？建国，你应该知道，能当上宗族理事的人，个个都是非富即贵。我知道，是理事们带领宗族繁荣昌盛。陈烨，如果最后发现你是骗我们，得罪这样的一群人，你家会有什么后果？你很清楚吧？我没有撒谎。建国，你呢？组长，我信我儿子，有什么后果我来承担。疯了，你们全家都疯了！各位理事，与我一起主持公道。各位理事，外面现在闹得沸沸扬扬，就等我们出一个结果。当年陈建国的事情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们夫妇俩出了意外，他们说当时在上工，属于工伤，但是所有的工人都指认他们那天没上工。有没有可能是陈建民身为工程队长，工人们不敢得罪他，所以说了谎话？如果这件事情属实，就是宗族集团的污点。现在有2个选择，一是主动承认污点，2是一错到底，让陈建国一家受委屈。可如果他儿子真的考上了省状元，这件事绝对藏不住，甚至事情闹大了，会引来很多调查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宗族传承1500年，经历多少王朝迭代，这是第1个状元。这件事情看似讨个公道，其实无关公道。问题就在于，他到底有没有考上状元？平时那么普通的一个人，突然说自己是省状元，到底是演戏还是真的？那么，大家投票表决吧。相信陈烨考上省状元，赞成惩罚陈建民一家的，请举手。不相信他考上了，赞成掩盖宗族集团污点，让陈建国一家吞下委屈的人，请举手。看来有结果了。如果他没考上，那就是屁事儿没有，何必大动干戈？
对，我相信陈小跳的分析，这小子可能只是演一场戏。演戏成这样，是个聪明的小子，可惜啊，有时候聪明反被聪明误。散会。大家还在等我们出结果。为了你家这点破事儿，竟然惊动各位理事开会，他们哪个不是1分钟几10万上下的大老板？我会承担后果。你拿什么承担？你有什么本事承担？平时可没看出来。你这怂包还敢这样硬气？平时我是一个父亲，所以在你面前委曲求全。此刻我还是一位父亲，所以要为孩子一拼到底。孩子，你真有出息，竟然考进了全省前200，妈妈为你骄傲。前200可不代表就能读清北了，哪像我孩子啊，前途已经定了。我不在乎你们怎么看，我只知道我儿子有出息。你儿子最好是真考上了省状元，否则得罪了理事会的老板们，他这辈子也是毁了。组长来了。刚才我与各位理事们已经开会讨论过了，有关于陈建国夫妻工伤一事，因为年代久远，证据缺失，不再讨论。看来是建民家赢了啊！那不当然嘛，这事儿关乎集团污点，怎么可能真给他一个公道啊？幸好我们没说实话，否则岂不是跟失败者一家站队了吗？但是考虑到建国一家有很多委屈，再加上他儿子考试超常发挥，理事会决定给予10万奖学金，以表慰藉。闹一场就能拿10万块，都赶得上我组里给众大学学子的奖学金了。你家可真有本事，拿了这10万块就快点滚吧，还等着开饭呢。建国，这样你满意了吗？他那么穷，他肯定要10万块呀！原来不要脸闹一场就能拿这么多钱，真好啊！组长，我不要。你装什么啊，穷鬼！10万块对你家来说不少了。为什么不要？如果我拿了这笔钱，就等于跟全宗族承认我儿子是个骗子。难道你儿子不是吗？拿到钱就不错了，滚吧！建国，我想送你一句话：见好就收。我儿子今天发声，只是想讨回当年的公道，不是为了跟宗族里多拿点钱。你还真相信他能考上省状元啊？他能考进前200，已经是祖宗保佑了。组长，我家不是来跟族里讨钱的，看来你不信我。族里已经给10万块安慰你们家了，差不多得了。我家要的从来不是安慰，是公道。这10年来，我爸妈医药费花了40多万，拖垮了我们家整整10年。他们明明受的是工伤，却被当成讨饭的，被欺负多年。听到没？10万块他们还嫌少呢。闹一场10万，闹2场20万，闹3场30万。呸！这家人真是脸都不要了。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再敢胡闹，就别怪我发火了。我们没有胡闹。我再说一次，没人能证明你父母是工伤，也没人能证明你考上了省状元。我们是市电视台的，听说陈氏宗族出了省状元，特意赶来采访，还望见谅。市里的电视台，我的天，电视台的人怎么来我们宗族了？竟然闹到电视台都知道了。陈烨，你是要给宗族丢多大的脸？你在我们面前闹也就算了，竟然还打电话给电视台，撒下这种弥天大谎，你是要整个宗族都跟着你丢脸吗？陈烨，有点过了。我没打电话给电视台。你要是没打，他们又怎么会来？你非要造成舆论风暴，强迫我家低头吗？请问省状元是哪一位？我们根本没有什么省状元。记者朋友，这其中可能有什么误会。误会？不应该啊！
是清北大学通知我们电视台，说我们这里出了省状元。难道清北大学的消息会有假吗？全国第一学府，他们的消息怎么可能有假？可他们说自己没省状元。完了！怎么完了？抱歉啊，恐怕是成功的成，不是尔东陈的陈，我们跑错宗族了。不，你们没跑错，我就是省状元。你，臭小子，你还要胡闹到什么时候？陈烨，有什么事情我们可以私下商量解决，没必要在电视台面前乱说话。商量？你们那是商量的态度吗？从一开始你们就摆出一副我们家要讹钱的样子，从来没看得起过我们家。难道你家不是在讹钱吗？臭不要脸，连电视台的人都骗来了，你还要骗多少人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省状元到底在不在这里？误会了，记者朋友，是这位晚辈家里似乎受了点委屈，就自称是省状元，希望找电视台来扩大舆论。有这回事？我们会好好教训家族晚辈的，真是辛苦你们白跑一趟。不过我儿子考上清北大学了，是全省第50，你们也可以采访他。对，我可以接受采访的。等会儿，这好像是个新闻题材啊！宁愿冒充省状元，也要替家里讨回委屈，听着好像还真是个吸引人的标题。小兄弟，你家是受了什么委屈？你跟我们说说。我父母……别拍了，别拍了，他家没受什么委屈。建国，你难道要任由你儿子给我陈氏宗族脸上抹黑吗？可我儿子说了，电视台不是他叫来的。这要不是他叫来的，人家好端端为什么来这里？记者朋友，还请你们出去。今天是我们宗族大典的日子，不接受采访。我只是想采访一下这位小兄弟，那我们出去说，不打扰你们大典。好，想在记者面前说什么东西？我只是实话实说。陈烨，理事会已经给了你家10万块钱奖励，难道你还要添乱吗？到底想拿多少好处？组长，你这个用词就让我感到寒心。我家只是想讨回公道，凭什么说是拿好处？组长，你消消气儿，孩子还小，你有什么不高兴的，可以和我说。行，你给我听好了，要是你儿子敢接受采访，那10万块钱奖学金我们是1分也不给了。这不给了？笑死我了！你家不是想要钱吗？现在补偿都不给了。可是奖励宗族学子，本来就是全宗族都出了钱，我家凭什么没有？就凭你家给宗族抹黑，只要你儿子敢接受采访，我敢赌你们拿不到任何奖励。组长，我没有给族里抹黑，我是宗族历史上第一个状元，我才是光宗耀祖的那个人。少在这里说大话了，你到底要骗多少人你才满足？请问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记者朋友，我也可以接受采访的。说说这卑劣的一家人是怎么给我家泼脏水的？你送电视台的2位朋友出去。好，2位请跟我走吧。组长，你这不是双标吗？你不让我儿子接受采访，却让他儿子送人出去，他能在记者面前说多少我家的坏话呀？是啊，我们一家以后还做不做人了？难道你家现在有做人事吗？现在你知道丢人是什么滋味了，对吗？让你儿子别再闹了。放心吧，组长，我可不是他们这么恶劣的一家人，我会在记者面前实话实说，每一句都交代得清清楚楚。你尽管去说吧，爸，让他去。儿啊，你不懂，他要是在记者面前胡言乱语，我们以后就没法做人了。他所说的一切都发表不了。怎么，刚才吹嘘自己是省状元，现在还想吹嘘自己有能耐管电视台吗？新闻讲的是实事求是，只要我真是省状元，他们就算写好了稿子，也不能发假新闻。好狂妄的小子，谎话说多了，连自己都信以为真了。陈小跳，你尽管去招待记者吧，但你记住了，在绝对的实力面前，一切诡计都是多余。够了！你们要在祖宗面前同胞相残成什么样？那都是因为你这族长主持不公，你不配当族长。别乱说，我们得罪不起族长。你说我什么？我说你不配当族长。
好大的胆子！你现在竟然连族长都敢不放在眼里了！我怎么不配当族长了？每一代族长卸任，族里都选辈分最高、德高望重者。你虽然辈分够高，但你德不配位。好一个德不配位！建国，你可真是养出了一个好儿子。族长，他只是年少冲动，你千万不要往心里去啊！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还让我不要往心里去？我看你这儿子真是无法无天了。族长是我们宗族一人一票选出来的，难道他是不把整个宗族都放在眼里了吗？那个，我们是不是来的不是时候啊？你们来的正是时候。你们不是要新闻吗？我状告陈氏宗族集团管理层贪污员工的保险金，一族之长还包庇他们，目无公道。放肆！是把自己当根葱了啊！滚出去！陈建国，你从今日起就别再说自己是陈氏宗族的人。我们族里庙小，可供不下你们一家的大佛。族长，我儿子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就是那个意思。儿啊，你就别闹了，你跟陈建民一家闹矛盾还行，你这跟族长闹矛盾，这……你最好祈祷自己谎言成真。今天你要是没考上省状元，谁都保不住你。我自己的人生不需要别人来保。滚！你们给我滚出去！族长，今天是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你们却一而再、再而三的捣乱，我们已经容不下你们了。给我滚！儿啊，你快跟族长道歉，你这是与全宗族为敌啊！爸，我不道歉。既然他连主持公道都不会，我凭什么尊他为族长？既然你觉得我不公正，那你就自己去讨公道吧。这不是有记者吗？你自己去和他说个清楚。那是自然。不过，可别怪我没警告你们，记者朋友。你若是在报道里面乱写，我陈氏宗族的理事会也不是好惹的。这电视台今天要是帮他，就是得罪理事会所有的老板们。陈氏是个大姓，他们理事会有不少成功的企业家，都是我们市内有名的人物。我知道，我们电视台有很多栏目，还是他们企业赞助的。我会关注电视台的新闻。如果有一些不实报道，抹黑了我们陈氏宗族的形象，我们理事会的老板们会考虑取消赞助。要不算了吧，他们要是取消赞助，我们可就要被骂惨了。可当记者，不就是要实事求是吗？记者朋友，你可以将所有的报道都写作是我口述，我愿意为我自己所说的一切承担责任。你算个屁呀！你承担得起什么责任？你口袋里连500块钱都掏不出来，还在这里装什么男子汉？我的责任，我自然会担。族长，无论你信不信，今天联系电视台的人都不是我。如果不是你，还能有谁？是我，清北大学招生办李主任，今日打扰陈氏宗族大典，还望见谅。清北大学怎么来人了？我认识他，我在清北大学的官方网站见过他，他是真的。清北大学竟然来给我站台了！李主任，李主任你好，我是陈小跳，我今天才和贵校联系过。陈小跳就是那个全省第50名。不错，年轻有为。多谢李主任夸奖，等将来入学清北，我一定不辜负你们的厚望。陈建国，你看见没？这才是真正学子的待遇。清北大学都亲自来邀请我儿子了。你怎么知道他是来邀请你儿子的？不是邀请我，难道邀请你啊？哎，欢迎入学清北，但我还真不是来邀请你的。我是主任的助理，你和我联系就好了。李主任，那你这趟过来是为了什么事？请问全省状元陈烨是哪一位？全省状元陈烨，陈烨是省状元？怎么可能？这不可能啊！我就说没跑错地方。他刚才说什么？我是不是听错了？没听错，他说省状元是陈烨。不会有假吧？清北大学主任嘴里说出来的，难道还能有假？
你真考上省状元了？爸，你忘了吗？我从来都不爱对你说谎。我儿子是文曲星下凡。李主任你好，我就是陈烨。我昨晚得知消息，就连夜赶来了。一听说你受了委屈，我更是马不停蹄。你有心了。李主任，快请上座。先不坐了，是组长先生吗？啊，是。恭喜陈氏出了个省状元，光宗耀祖。只是我听说陈烨似乎受了点委屈，希望我们能帮忙了解一下真相。今天我们既然来了，只求真相大白。如果他真受了委屈，我们清北大学全体法律系教授和毕业生可以给他讨回公道。李主任，陈烨是我们宗族的人，如果他受了委屈，我们组里肯定会让他满意，不需要麻烦清北大学。如此甚好。李主任，请上座。那我就感谢赐座了。我们组里真的出状元了，但现在闹成这样，可如何收场啊？组长，您要再开个会吗？对，各位稍等，我开个会。坏了，我们组里竟然真出省状元了！族谱单开一页的荣耀，竟然被我们就这么丢了，哪有脸面见列祖列宗？事到如今，肯定不能再帮陈建民一家了。但那不是给我们集团抹黑吗？我们理事会虽然当大老板的不少，但加在一起也抗衡不了清北大学啊！谁会为了陈建民做这种牺牲？我建议还陈建国一家公道。各位理事，刚才投票是大家一起投的，现在又说为陈建国讨回公道，那我这组长的脸面往哪搁？在省状元面前，你这组长的脸面已经不重要了。难道你要宗族为了你失去一个状元吗？组长代代有，状元多少代才迎来了第一个？或许我们可以想个两全其美的办法。陈烨一心保护父母，恐怕不会让你两全其美。无论如何，我都要试试，保全我这组长的脸面。李主任，您一路奔波，辛苦了。不辛苦，我还庆幸自己跑在了其他大学前面呢。看他们一家这小人得志的样子。爸，我们可怎么办啊？组里该不会真为了他抛弃我们吧？我也不知道啊。组长来了，各位，恭喜我们组里出了第一个状元。为了表示组里的激动之情，我有些事情要宣布。首先，陈烨族谱单开一页，将他考上状元的壮举记录在族谱上，代代流传。第二，众所周知，我族一直奖励宗族学子，理事会这次很高兴奖励陈烨100万助学金。100万啊！我的天！10年前全市前3都奖励了20万，这省状元当然不会少。这建国一家呀，真是靠着儿子翻身了。100万，我们终于不用再过苦日子了。多亏了儿子啊，否则我们哪有机会翻身？组长，这似乎不是我最期待的消息。第三，建国夫妇当年受了伤，一直都在治病。为了表现我宗族的人文关怀，理事会安排他们去治疗，费用全包。什么叫表现人文关怀？陈烨，差不多得了，你已经得到你想要的一切了。好人委屈，恶人当道，这不是我想要的公道。他贪污工人保险，理应得到惩罚。你家都已经拿这么多钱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如果给钱就能闭嘴，那我就没有骨气。如果我没有骨气，我读什么圣贤书？说得好啊，都拍下来了吗？放心吧，全都录下来了。等会儿可要好好采访一下他。陈烨，你想要给父母治病，组里已经包了，你家困难，组里也给奖学金了，你非要咄咄逼人吗？就是说，
最后两全其美不就好了吗？你家当年明明应该受到惩罚，却因为真相被掩盖，站在了不属于你们的高度上。那我问，如果我今天不给你家那些奖励了，换成惩罚贱民，你难道就甘心吗？就是说啊，难道你舍得放弃100万吗？好处都给你拿了，你就乖乖闭嘴吧。我家里需要钱，所以我不能做主，要由我父母做主。建国，你家困难大家都知道，现在族里给你这么多钱，大家各自退让一步，可好？爸，我都听你的，只要你说不追究，那我今天就到此为止。怎么办啊？要是追究到底，好像族里真的就不给钱了。穷鬼，拿了钱就偷着乐吧，还在这装什么君子？我不要钱，我要公道！你说什么？我说我不要族里的钱，我要你付出代价。你是不是疯了？你明明那么缺钱，平时为150块的工作都低声下气求我。现在不是你家缺钱的时候了，100万不想要了？当然想要，有谁抵抗得了100万？那你就乖乖拿了钱闭嘴，少在这里说不该说的。你没资格让我闭嘴，你反了天了！这些年，我望子成龙，我忍气吞声，受了你多少欺负？欺负了我们10年，当年说好的赔偿，也是1分钱都不给。你别乱说话！我什么时候答应过给你们赔偿？当年你跪在医院里，求我放你一马，求我不要告发你，你放屁！那是从来都没有的事儿！少在这污蔑我老公！明明就有，多少人都知道当年的真相，却不敢说出口。为了孩子，我忍辱多年，如今我终于熬出头了，我再也不要受你欺负！你这怂包竟然敢！我不是怂包，我是状元郎的老子。好，你现在出息了，都敢这样跟我说话了。看来我爸妈已经做出了他们的选择。族长，我们不要钱，我要宗族集团重启当年调查。当年的工人们都已经说过了，他们不记得你父母有来上班，你难道要得罪全宗族的人吗？族长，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到时候如果法院让集团提供当年工地上的工作记录、考勤报表，应该很快就能查明事实。我们工地当初工作流程还不够完善，没有这些东西。没有就更好了。集团有举证义务，如果拿不出证据，法院通常会支持弱势方的诉求。你怎么能这样拉偏架？我儿子也考上了你们的大学。这并不是拉偏架，是讨一份公道的事情。如果他父母在工地上受了工伤，当然有权得到赔偿。族长，如果重启调查，这件事恐怕是经不起查的。难道族里真要给自己脸上抹黑吗？建国一家，能不能借一步说话？不能，有什么事情是不能公开说的。建国，让你儿子给个面子，我们进办公室聊聊。儿啊，老公，还是给族长面子，我们听听他怎么说。儿子毕竟年轻气盛，恐怕还是要给族长一个台阶下，否则真把族长得罪死了。走吧，我们去办公室聊聊。既然爸妈同意，那我没意见。陈烨，大家都还在外面等着，我就不耽误时间了。200万，够不够？什么200万？除了理事会奖励的100万，我私人再掏50万，然后我会要求陈建民一家也赔偿你家50万，这样可以了吗？当然可以。族长，你甚至不用出那50万。这件事儿本就与你无关，感谢族长主持公道，终于让我家扬眉吐气了。那就谈好了，这件事情保密，你们不许再公开说陈建民当年贪保险金的事儿。什么？你这竟然是封口费！别把话说得那么难听，这不是封口费，这只是私下和解。这就是封口费。你想得到赔偿，也想让建民一家付出代价，
这不都已经谈好了吗？你已经得到你想要的一切了。那我爸妈这10年来受到的欺负怎么算？是啊，如果不让他公开承认自己的错误，这10年来我爸爸妈妈每次去讨一份工作却被当众羞辱的事情怎么算？我爸妈靠双手挣钱，靠劳动挣钱，凭什么做一样的活拿一样的工资，他却要把主机位都卖了？如今一句轻飘飘的私了，我们不同意。别哭了，苦尽甘来了。我是欣慰我们的儿女长大了。那你们开个价吧，到底要拿多少，你们一家才肯善罢甘休？这不是拿多少的事情，我只是想替爸妈把面子拿回来。陈烨，你还年轻，很多事情不是这么简单的。族长，我不明白，为什么你总要我们家放弃？面子就真比公道重要吗？我身为族长，你难道这点薄面都不给我吗？正因为你身为族长，你才更应该做出表率，有错就改，赏罚分明，这才显得你德高望重，不是吗？你们说，族长会不会向着建国一家？这还要问吗？建民一家大势已去了，拿什么跟人家省状元比呀？护不住了，这次是真护不住了。老公，我们会不会有事儿？不知道啊，看族长怎么说吧。李主任，我也会是贵校的学子，你们没必要因为成绩高低在这里拉偏架吧？我们不拉偏架，如果今天是你有委屈，我们也会挺你到底。可是这……陈小跳同学，作为一个学子，你要记住，比成绩更重要的是品德。他们回来了。各位同族，刚才我在办公室里认真听取了建国一家的诉求。族长，你可不要听他们的一面之词啊！当年建国夫妇受伤，集团做了一些简单的调查，现在看来，当初的调查不是很完善。坏了！我宣布，今日在列祖列宗的牌位前，重启当年事件的调查。族长竟然低头了，这是不是要我们实话实说的意思？当然不能说实话。10年前我们助纣为虐，今天要是翻供，我们就糟了。完了，族长决定抛弃我们一家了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当年都已经盖棺定论的事情，凭什么重启调查啊？当年的调查报告不够全面，有些线索当年被遗漏了。分明就是族里欺负人，看他现在功成名就了，就把我们一家献给他，公道何在？现在你们竟然也有脸提公道2字。陈烨，你别太得寸进尺。够了！当年的公有证词，今天重新问一下，一个个来。族长，我申请询问。好，开始吧。当着列祖列宗的面，你不许说谎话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10年前我爸妈出事的那天，到底是不是受的工伤？不是，你爸妈那天根本没上班，他们出事跟集团没有任何关系。哦，你确定吗？我当然确定。当初这件事情闹得这么大，我记得很清楚。你不能说谎啊！那天你没发工资，还是我请你吃的饭。你什么时候请我吃过饭了？你不要给自己脸上贴金行不行？就算重启调查又怎么样？当初大家都帮我做了假证，现在要是承认自己当年撒谎，那就是把他们自己也牵扯进去了。这小子读书脑子还行，但做事太年轻气盛，没考虑过自己得罪了太多人。他一开始就应该拿钱私了，那还只需要对付我一个人。现在他要对付的，可就是当初帮我作证的所有人。我们应该不会有事吧？儿子，别担心，每个人都只想保全自己，他们不会那么傻的。看来叔叔你真是贵人多忘事，一点都不记得了。我记性好得很，没有的事儿就是没有。那你解释一下这个吧。这个监控视频，正是我爸请你吃饭的那一天。你们在工地门口的饭馆吃饭，还敢说没有？你怎么会有我们一起吃饭的监控视频？不对劲儿啊，他怎么会有视频？
难道是他当时找饭馆老板要的吗？怎么可能？那时候他才多大呀，哪会有这样的脑子？你说我爸没上班，为什么那天他请你吃饭？为什么那天你们都穿着工装？你爸就喜欢穿我们集团工装不行啊？就算他们在一起吃饭，也不能证明你爸那天有上班。我们集团只要来干过活，就会有工装。哼，穿个衣服就证明他上班了？就是说呀，难道我节假日的时候穿个校服就代表我上学了吗？我只是想证明，他说的话不可信。你才不可信呢！监控视频通常最多保存半个月，你怎么会有10年前的监控视频？你是不是利用现在的电脑技术造假了？是啊，组长。如果这小子会造假的话，说明他的话也不可信啊。他必须解释清楚，为什么他会有这么一段监控视频？陈烨，你造假了吗？如果你造假了，我劝你适可而止。没有造假，这段视频是真实的。为什么你会有10年前的监控视频？那是我很小的事情了。那天我带饭去医院看我爸妈，却看见陈建明跪在地上，求我爸妈放过他。求你们了，集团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当时他跪在地上，哭得很凄惨。可当他出门，我却看见他笑了。我当时觉得奇怪，忍不住跟上去看看，却听见他打电话。都哄好了，这傻傻的老实人，我哭几声就全信了，我怎么可能赔款？你马上去跟其他工人们吩咐好，让他们帮帮我。那天我就知道，他不可能会给我家赔款。原来你早就知道，那你为什么不告发他？因为在那之后，我亲眼看着叔叔阿姨们都在昧着良心说谎，我就知道，以我家的处境，就算交出证据，也会遭到不公正的对待。只要你拿出证据，集团怎么可能不帮你？组长，你以为我没试过吗？我给集团写过投诉信，但却被半路拦截了。有这回事儿？当年我爹帮我拦截过一封投诉信，竟然是这小子写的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陈建民他爸在集团总部地位很高，所以他才能成为工程队长。集团里有人保着他。胡说八道！我爸都退休多少年了，你竟然冤枉一个退休之人！我有没有胡说八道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这些年来，我一直在搜集证据，同时也在壮大自己，因为我意识到，只有我足够强大，才能讨回公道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还搜集了很多证据？对，请继续调查吧。组长，难道我们还要由着他胡来吗？要不就停在这儿吧。他现在连我爹都污蔑了，他可是集团的元老功臣啊。是吗？那你看看，这是什么？什么东西？这是当年的考勤报表，详细记录了我爸妈的出勤时间。建民，你不是说当年你没记录吗？我是没有啊。他有。这份报表还被送去了总部，但是被他爹藏起来了，之后就一直藏在陈建民的家中。你血口喷人！是不是血口喷人？我们可以找人做字迹比对，看看这是不是你的字迹。既然你说他们藏在家里，为什么你会有？我偷的，我承认了。以前陈建民家的院子破了个洞，我当时年纪小，可以钻进去。你这小偷！他都承认了，他是个小偷。难道我们要相信一个小偷的话吗？除了这封信，我什么都没拿。组长，难道我们要相信一个小偷的话？确实是建民的字迹，上面还有我们集团的公章。这份公章造不了假。组长，你现在不是在偏帮这个小子吗？
人家都把这个证据拿出来了，你要我怎么办？各位叔叔阿姨，我今天在这里，只是想替父母讨回公道。我知道当年有很多人迫于陈建民是管理层，背后还有人，所以不敢说实话。但是我们兄妹保证，今天谁要是愿意把实话说出来，我们的恩怨一笔勾销。别信他们，他们就是想挑拨离间，大家不要相信。我倒是知道一些事情。混账东西，你知道什么了？你可千万不能瞎说。你当我不记得你啊？当时你甚至没做工。那天我确实没做工，但是我记得很清楚。那天建国跑来找我借工具，他说工地上的工具找不见了。那你以前为什么不说？我看大家都不敢说实话，考虑到我还要在工地干活，我也不敢说了。你胡说八道！你血口喷人！你就是看他儿子出息了，就想巴结人家，在这里胡说八道。我没有，当时明明很多人都知道建国来做工了，只是大家都不敢说实话。我也知道一些。你们太过分了吧！说好了大家一起撒谎，现在看别人儿子拿出证据了，你们就背叛我。关键是你哪知道他还有多少证据？那我说实话，那天建国干活了，他还请我吃饭了，我一直觉得很愧疚，很对不起建国。你以前过得那么苦，我经常接济你，可你却……谁敢得罪建民一家呀？他爹当时都在集团里做到了副总裁，我们不敢惹他呀。我和大家保证，今天要是查明真相，哪怕他爹已经退休了，我们也会追究到底。组长，不管是我爹还是我，都为集团工作了这么多年，你怎么能抛弃我们？你们有功，我们都会记着，但你们有过，我们也不会放过。我看明白了，你们现在全都巴结他去了，现在哪还有什么公道？你说公道？我们一家人讨个公道讨了10年，在这10年里，我们得到过公正吗？今天真是来得太值了，想不到竟然挖出个这么久远的大新闻。管理层贪走员工的保险金，导致工人久病成疾，确实可恨。组长，我也有话要说。当时建国夫妇是来工作了，而且我还知道别的内幕。你知道什么？你立刻给我闭上嘴，不许胡说八道！都到这一步了，谁还怕你啊？组长，那天他们之所以会受伤，就是因为使用了不合格的设备。什么意思？工地上一直都强调设备定期维护，但陈建民为了贪点小钱，经常谎报检修日期。当初建国夫妇出事的时候，那设备检修期都过了大半年了。什么？你为了赚那些蝇头小利，坑害了多少人？建民，怎么回事？我当年会出意外，竟然是你害的！我不知道，这都是他胡说八道。这个就好查了，查一下那些维护公司的记录，看看能不能跟公司对得上。你不说话，没人把你当哑巴。我儿子不是也要入学你们那儿吗？你怎么偏偏把我家往绝路上逼呀？我只是求个公正，并不是我在针对你们的孩子，而是你们自己干了这些坏事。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建民，你现在就给我把话说清楚，你当初到底有没有为了一己私欲，耽误了设备的维修时间？组长，我会让人去合作方那里问，你最好别跟我撒谎。组长，我当时也是鬼迷心窍。那时候我家里盖了新房子，我缺钱，你果然干了这么混账的事儿！原来我经历的一切都是你害的。这么多年来，我们一直以为是自己倒霉，怎么设备到我们手上就出问题了？原来是你。我家遭遇的一切不幸，你都是始作俑者。组长，你快帮我说说话吧，不然我以后在组里真的混不下去了。你以为自己还能混得下去吗？你坏事做尽，
就算赚再多钱又怎样？你连良心都丢了，谁还会尊重你？我哪知道，偏偏在你用的那天就出问题了。一个始终不检修的设备放在那里，它出问题是必然的事，只是早晚问题。组长，我那10万奖励不要了，还请给我爸妈一个机会。你以为他还能有机会？你以为自己还能有那10万？组长，真就一点情面也不留了吗？这件事情是我族最大的污点，今天要是不秉公处理了，以后我在族里还怎么服众？族长，建明他爹可是集团的元老啊，当年跟着集团从一穷二白干到了今天，为壮大陈氏宗族出了多少力呀？那是他老爹的功劳，跟他又有什么关系？就凭他的所作所为，今天才动他，已经是给他爹面子了。是谁要动我儿子？爸，你怎么现在才来啊？你别管我什么时候来，我不是已经到了吗？爸，你快救救你的孙子吧！你的孙子好不容易考上了清北大学，成为了人中之龙，结果整个家族的人都一起欺负我们。只要有我在，谁也欺负不了我儿子孙子。族长，我年纪已经大了，为集团做出了那么多贡献，如今我终于退休养老，集团难道就要对我家开刀了吗？大海，我没那个意思，只是这件事情要秉公处理。飞鸟尽，良弓藏；狡兔死，走狗烹。我看宗族的意思似乎是已经不需要我了，欺负我老人家年迈无力，顺带着排挤我儿子孙子。明明是你儿子坏事做尽，你在这里摆什么长辈姿态？陈大海可不是好惹的，他是集团元老，陈烨怎么连他都敢顶撞？事情都闹到这个地步了，谁还管他什么长不长辈啊？放肆！哼，考上个省状元就不把我放眼里了？等你毕业了，岂不是都把我踩在脚下了？那你可得保重身体，要是一把年纪了还不积德，我怕你活不到我毕业。那个时候，放肆！你怎么敢这样跟我爸说话？哼！族长，现在难道就没人管得了这小子的教养了吗？大海，这件事说1000道1万，也是建明做的不对。要不是他贪了设备检修的钱和工人们的保险金，建国一家又怎么会沦落到这个地步？当年这件事情我也有参与，如果你们有什么不满，可以冲我来，没必要针对我儿子孙子。今天是我孙子考上大学的日子，谁要是跟他们过不去，那就是跟我过不去。爸，这老人家怎么那么狂妄啊？今天宗族这么多人都在，他为何不把族长放在眼里？他是集团刚创建时的元老，不然你以为陈建民为何能当上工程队长？那要你说怎么办？问题是，你儿子确实造了那些孽，难不成就这么算了吗？既然在祖宗面前讲公道，就按祖宗传下的规矩解决，失败者逐出陈家。失败者逐出陈家。我们陈氏宗族好不容易出了一个省状元，你要我们把他逐出去？怎么？难道他考上个省状元，现在祖宗的规矩都管不了他了吗？你这是不是有点欺负人了？既然要在祖宗面前讨公道，那就各凭本事。按祖宗传下的规矩，两边要是有分歧，通常都是投票解决。你这些年在集团养了那么多人，要论投票，我们哪里比得过你？对呀，这样对我们太不公平了。办法我已经给你们了，但你们要是不敢应战，就代表你们认输，以后也不要找我家的麻烦。好，那就按你说的规矩来办。儿啊，你是一点都不知道，他身为元老，在宗族集团里门生遍布，不知道有多少人受过他的恩惠。要是一人一票来解决分歧，我们肯定比不过他。我劝你们还是从长计议，比族里的人脉，你不可能比得过他。到时候你们家必输无疑。爸，你放心吧，我既然敢答应，我就不怕他们。好个狂妄的小子！那我们就一言为定，谁也不带反悔的。按照祖宗规矩，族里同胞要是有解决不了的分歧，就少数服从多数，投票决定。陈烨糊涂了，本身他家已经占据了上风，现在竟然按规矩办事，可不是这样吗？人家陈大海有多少门生啊？陈烨不可能对抗得了。
我看事情没那么简单。他既然敢按规矩办事儿，应该就有他自己的办法。由于建民一家与建国一家的分歧难以协商解决，现在就由各位来投票，失败者逐出陈家。倘若是建民一家输了，族里还要追究他一切责任，没问题吧？没问题，我们本来就不会输。话还是不要说得太早，免得到时候丢人现眼。说好了，你们两个轮流上台讲话吧，长辈优先。大海先来说。我就没什么好讲的了。我看你们很多人都眼熟，你们是我提拔起来的，现在是你们报恩的时候了。肯定投给建民一家。我就是大海带进集团的，我必须支持他。建国呀，你家可真是糊涂了啊！我家在族里一直有钱有势，不知道积攒了多少人脉。可你呢？你混得一直都不怎么样，又有谁会支持你呢？我相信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你平时是怎么对我们一家的，大家其实心里都清楚。这次投票是匿名投票，大家说出自己的真心话，也不用担心得罪你。我们不一定会输，所以啊，你们还是太天真。现在可不是大家得不得罪我，而是他们要给我爹报恩。我话已经讲完了，那么开始投票吧。等一下，我还没讲话呢。你一个小辈，你有什么好讲的？能跟你按规矩办事，已经是给你家面子了。族长，我应该有权利上台讲两句吧？来吧。螳臂挡车，自不量力。哼！你有什么想跟大家讲的？我没有什么想跟大家说的，只不过有一些证据，大家还没看到。我都不耐烦了，你还有我什么坑了你家的证据？不，这次不是坑我家，而是坑全族。你为人品德败坏，对不起全族。陈烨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凭什么说我对不起全族？你做了什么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这些年来，我承认对不起你们家，但我在这个职位上干得兢兢业业。真好笑啊！一个贪了这么多蝇头小利的，竟然还好意思说自己工作干得兢兢业业。做大事者不拘小节，我儿子确实有些小缺点，但只要把工作圆满干好了就行。倒是你陈烨，凭什么说我儿子对不起全族？我曾经给陈小跳做了3年的家教，对于这小子的品性，我只能说，他非常喜欢炫富。炫富怎么了？家里有钱还不让我孩子炫耀一下了？这点事情怎么就对不起宗族了？但如果不是他的财富，他也拿来炫耀的。你在说什么？有一次我给他辅导作业的时候，他忽然说自己在车上写作业，我还纳闷这有什么好说的，他就发来了这张图片。劳斯莱斯，望眼全族，开宾利的有，开保时捷的也有，从没听过哪位是开劳斯莱斯的。陈建民，这车是你自家的吗？我儿子坐个车怎么了？对啊，我不就是在那一台豪车上写了作业吗？那组长，请仔细看这台车上有什么东西。这车上有个水杯是吧？组长，你来告诉大家，上面写着什么？王氏宗族修谱留念。我当时就觉得疑惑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王氏集团的一位理事，他开的就是劳斯莱斯。而就在这时候，发生一件事，想必大家都知道，我们正在竞标的项目被王氏集团给抢走了。当时很多叔叔阿姨都说王氏集团这次莫名其妙的厉害，似乎探查出了我们集团的一切条件，逐个击破。你们仔细看聊天记录的话，就会发现，他坐上这台车，正是投标10天前的时候。陈建民，你解释清楚，你是不是向王氏透露我们的商业机密了？我没有。没有是吗？
狡辩是吧？可惜了，你有个蠢儿子，把你的什么秘密都出卖了。陈烨，你闭嘴！我为什么要闭嘴？那天你还跟我炫耀自己去市里最好的酒店包厢吃饭，这顿饭吃了3万块。请你父子吃饭的人是谁？想必组长认识吧？这就是王氏的那个李氏。好啊，竟然把我们集团的机密都卖出去了！就因为那个项目被抢走了，我们全集团的人3个月没发奖金。吃里扒外的东西，竟然背叛自己的家族！组长，各位，你坐在他的车上，还和他一起吃饭。10天后，我们的项目就被抢走了，你最好给个清楚的解释。不记得了，都猴年马月的事了，我不记得那天我是为什么跟他吃饭了。你到底有没有出卖家族？爸，怎么连你都不信我？人家照片都拿出来了，你让我怎么相信你？陈大海，你说你作为元老，为集团立下了很多功劳，那我告诉你，你的那些功劳早就被你儿子给丢光了。混账，还不跪下！爸，我就是一时间鬼迷心窍，当时王氏的理事说可以给我30万，正好那阵子我想换台新车。你别叫我爸，亏我还在列祖列宗面前豁出老脸，你就是这样回报我的。还需要投票吗？就你们一家现在的所作所为，难道在村里还有人能支持你们吗？当然要投票，如果不投票，又怎么能让他们清楚他们到底有多惹人讨厌呢？投票开始。还投个屁呀！我恨不得他去死！竟然干出这种吃里扒外的事儿，为了自己一人的私欲，竟然出卖了整个宗族的利益。你觉得你还能赢吗？恐怕我是赢不了了。你儿子说过，面子有时候是别人给的，但也是自己凑上来丢的。这句话，我还给你。这小子胆子真大，将来肯定会有大出息。投票已经结束，现在开始公布结果。陈建国1票，陈建国2票，陈建国495票。投票已统计结束，一共495票，其中陈建国495票，陈建民0票，1票都没有吗？我这老脸今天真的是丢光了。全完了，现在组里没一个人愿意帮我，就连我帮助过的那些门生也不愿意站我们这边了。得道者多助，失道者寡助。建民，不是我比你有出息，而是你自己不会做人。我说过，这些年你们欺负我爸妈的，我一定会还回来。输了，彻底输了。既然投票已经结束，接下来我宣布，陈建民在职期间玩忽职守，出卖宗族，逐出集团，逐出宗族。爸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，爸！没办法了，你给我听好，你们家这次完了。我身为族长，理应在族内主持公道，今天却对建国一家有失偏颇，我深深表达我的歉意。使不得啊，族长，谢谢你最后帮了我们。大家要是还认我这个族长，那我就说说怎么处置2家。族长请说。首先，陈烨考上省状元，为我族沾光，族谱单开1页，奖励100万。其次，陈建民在集团内所有的职位、股份都被收回，集团将在近期盘点损失，要求陈建民一家赔偿，否则的话，我们将采取起诉，罪有应得。最后，建国夫妇
这些年受委屈了，集团决定从陈建民那儿追来的所有赔偿，都将拿来无偿赠与建国，当做这些年亏欠了你们的补偿。啊，建国，你来说两句吧。我还能有什么好说的呀？我的儿女们终于出人头地了。建国一家可真是中彩票了，竟然有一对这么有出息的儿女。别说，也多亏了他们自己的坚持。他们日子过得多难啊！为了养大2个小孩，咬着牙坚持到现在。是啊，仔细想想，我们还真是不如他，我们也亏欠了他家好多。那我们都补偿一下吧。我也是这么想的。恭喜你了，你已经得到自己想要的一切了。我们家的大房子和车子肯定是保不住了。你们家本来就不配得到那么多财富。建国，我问你，如果当年我真的赔偿了你，事情是不是会变得不一样？事情都过去那么多年了，哪还有如果？是啊，你其实一直是个老实人。如果我当初好好赔偿你，或许就不会变成今天这样。早知今日，你又何必当初呢？回去吧，儿子。回去把房子、车子变卖一下，我们要凑赔偿款了。爸，我不甘心。你不甘心也没用，你之前不是一直觉得自己比我厉害吗？今天你记住了，我比你强，你也只配不甘心。回去吧，不丢人了。今天真是看了个好新闻，回去写成报道，一定会很多人看。谢谢记者朋友。叔叔，恭喜你出了个好儿子，好女儿。太感谢了，你们今天也帮了很多忙。那我们先走了，我要赶紧回去把报道写出来。好，不耽搁你们了。哈哈哈哈！贵公子将来大有所为啊！李主任，谢谢你今天过来帮忙。我们主任看得可过瘾呢。如果这么意气风发的学子能来我们学校，那是我们清北的荣幸。是我们的荣幸才对。你们对我家有恩，我儿子一定会去报道的。那我可期待着呢。建国，你苦尽甘来了。你说，果然啊，人生前30年看父敬子，人生后30年看子敬父。你儿子今年才18，他将来还大有所为。熬过来了，好儿子，我们终于熬出头了。爸妈，回家吧。哥哥今天表现不错，回去可要做一大桌好吃的呢。那是当然，妈给你们做一大堆爱吃的菜。妈，我来吧，你之后的日子就好好养病，早点恢复健康。等我去读大学了，就没人照顾你们了。我也可以啊，凭什么只有你能照顾爸妈？我也很好呀。对，你们都很好，不管是你哥还是你，有你们2个是我们的福分。好儿子，你是我的骄傲。爸，大老爷们儿的，说那些煽情的话干什么？好，爸不说了，但你永远是我的骄傲，我也为有你这样的父亲而自豪。那我们回家吧。等等，对不起，过去这些年，我们害怕建民一家的权势，委屈了你们，对不起。从今以后，我们会好好补偿的，恳求你们能原谅我们。终于苦尽甘来了。哎，你们看，那对不要脸的又来了。哎呀，都丢光脸面了还来，何苦呢？可怜天下父母心啊！
那个建国，今天有没有活干？你们怎么来了？自家鸡下的蛋，给你家里补补。你现在是当管理的人了，别累坏了身体。怎么送鸡蛋来了？这不是孩子读大学了，我们也想给孩子存点生活费。完了，当初好像就是在这个地方，我狠狠羞辱了他。这鸡蛋不错啊，再抓2把韭菜，到时候做个韭菜炒鸡蛋，肯定特香。啊，你不羞辱我吗？我为什么要羞辱你？因为之前你和你老婆过来讨一份工作的时候，我却那样对你们。对，我还记得呢。你不生气吗？仇恨的种子只会开出有毒的花。现在你们2个破产了，日子已经过得很艰苦，我为什么还要踩上一脚呢？建国，你在我困难的时候，我一直都希望有人能对我伸出援手，带我逃离这痛苦的生活。所以我不会做和你当年一样的事。你的意思是，你愿意让我们上工吗？当然没问题。太好了。不过我有一个条件。我就知道事情没这么容易。你说吧，你有什么条件？是啊，只要能给我们一份工作，哪怕是1000个、10000个条件，我们也答应。不，一个条件就够了。你说，工地上正好缺2个做饭的，等会儿麻烦你们炒个韭菜炒鸡蛋，把这些鸡蛋分给大家吃。就这么简单？不然呢？建国，我们过来的时候还以为肯定会被你刁难，想不到你竟然这么大人有大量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也特别恨你们，但现在日子已经好过起来了。每当我想再去恨你们的时候，我发现人只要过得好，很多事情都看开了。你已经看开了吗？仔细想想，要不是因为你们，我儿子又怎么可能会如此刻苦？我怎么能收获这样的一对儿女？你有那对儿女，真让人羡慕。是啊，很多时候我也感觉自己像做梦一样，好像做了一场噩梦。终于醒过来了。建国，你越是这样，我心里越觉得惭愧。听说你为了赔钱，房子和车子都卖了，家里还欠了不少钱，也算是咎由自取。现在我人缘特别差，不管我走到哪里，都没人愿意搭理我，跟当初真是天壤之别。我之前也没人愿意帮我，可等日子慢慢好起来了，朋友也就多了。你可别忘了，你还有个宝贝。宝贝？我能有什么宝贝？你的宝贝儿，你儿子呀，他可是考上了清北大学。等他毕业了，你们夫妻俩的日子就好起来了。对，我也总说我儿子有出息，只是你儿子太耀眼，就别这么说，一块金子的光芒并不会被另一块更大的金子掩盖。无论如何，你们儿子都是很优秀的。我啥也不说了，我现在就出去干活吧。行啊，晚上下班了一起吃饭呗，多做几个好菜，这次可别偷工减料了啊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做好。把孩子们也都叫来吧，现在放暑假了，他们好歹同学一场，很久没见面了。好，就在这儿吃吗？这里多埋汰啊，去我家吃吧。行，到时候我再带2瓶酒。我今天见到大家，我内心特别惭愧，为了以往的所作所为，我先自罚一杯。别说，你是应该惭愧。孩子，我有什么地方做的不好的，你只管说出来，我一定改。你说你也是，听说你家破产以后，你愣是在家躲了2个月，
才敢出来找工作，这不是见外了吗？我主要是没那个脸啊。我知道你爸现在当工地管理了，我拉不下脸过来。我们以前做人不太厚道，现在大家都嫌弃我们。有几次想来，又害怕别人的眼色。那怎么行？没钱了，如果还怕丢脸，那日子就太辛苦了。是啊，我们以前穷的时候，可不在乎什么别人的眼色，只希望孩子健康平安。你们这么久才来找工作，实在是太不应该了。我家不是那么小气的人。你家已经为错事付出了代价，说明以前的事情都该翻篇了。对，翻篇了。陈烨，你就不恨我吗？我为什么要恨你？以前你给我当家教，我不知道你有多厉害，总是看不起你，别提心里有多惭愧了。说到这个，我得感谢你们了。我以茶代酒，敬你们一杯。啊，你谢我们干什么？是啊，我们有哪里值得你道谢？我要谢谢你们，以前家教费从来都不拖延，每天都及时结算。是啊，我和我哥这些年的伙食费，可全都靠你们给的家教费。这毕竟是孩子的金牌家教，我肯定不敢怠慢了。建民，我们两个其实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很爱自己的孩子。是啊，都盼着自己的孩子成龙成凤。大家其实有空可以一起聊聊心得，一定以前没聊，以后我们可以多聊聊。妈，我们两个都已经考上大学了，现在开始聊育儿心得是不是太晚了？不管你们多大，不都是我们的孩子吗？难道不该聊聊心得吗？你是不是都没跟爸妈说那件事？什么事儿？我哥啊，他读了2年大学，可是退步了，都被小跳给超过去了。有这回事儿？惭愧，前阵子忙着其他事情，论文的分数比小跳低了一点。你超过陈烨了？怎么回家都没跟我们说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只顾学习，从来不知道自己已经超过他了。你这次论文评价比我好，我注意到你有很大的进步。自从我们家情况有所转变以后，小跳变得比以前务实多了。他现在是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一心只读圣贤书。我就是想，陈烨都能在绝境里翻身，那我也一定要做到。有这个心态很好，不过做父母的只希望你们平安健康。是啊，用功读书是好，但不要累坏了身子。放心吧，爸妈，我知道保护好自己。哥，你看看人家，他现在多用功，可你呢？你懈怠喽。今天这么多人呢，别在爸妈面前让我下不来台。怎么，你退步了还不让人说啊？没事没事，儿子努力了这么久，是该活动放松一下。但你功课也要认真做，不然将来找不到好工作。我所说的我在忙其他事情，就是工作。你已经找到工作了？看来藏不住了。都让让，我哥要开始臭屁啦！没大没小，怎么这样说你哥呢？儿啊，你真的已经找到工作了？对，有企业联系我，希望我下半年开始可以去他们公司实习，到时候我可以一边工作一边完成学业。待遇怎么样啊？等我转正以后，月薪3万5，他们还会给我安排人才房，反正待遇挺好的。我的天，你一毕业就3万5啊！这也太神了吧！爸，你也不看看人家是什么身份，以他的专业和成绩，拿这个价估计还少了吧？儿啊，真的吗？这还算少了吗？主要是这个公司离家近，以后我可以经常回来看你们。你正是拼搏的时候，老想着回来看我们干什么？是啊，你可千万不要为了我们两个耽误自己的前途。爸妈，我早就学到了一件事儿，任何事情都没有一家团圆重要。我看来，能经常回来看你们的工作，就是最好的工作。你这孩子，那个，你公司还招人吗？小跳有机会吗？你怎么敢跟人家开口？脸皮怎么这么厚啊？哎呀，是我多嘴了，不好意思。几位千万别介意啊，我家还没那么厚脸皮。
我们曾经那么对你们，怎么好意思开口让你们帮忙介绍工作？倒也没那么夸张，我这工作还真有些说法。儿子，怎么说？公司很欣赏我的创意，希望我能带几个同学组建一个小组。那你看我儿子有机会去面试吗？没机会。我就知道，因为我已经把他的资料提上去了。什么？我注意到了小跳的论文，写得很不错，我就推荐给了公司。你真看了我写的论文？对，你写得很棒。我们公司希望你能加入，无论我们两家有什么样的过往，我都必须承认，你是一个人才。我跟你说一下我组员的待遇，转正后月薪2万5。虽然比我低1万，但是像人才房之类的待遇也是应有尽有。陈烨，你怎么不愿意当我的手下吗？愿意，我当然愿意。我只是没想到，你竟然会帮我推荐工作。我说了，无论我们两家有什么样的过往，我都必须承认，你是一个人才。陈烨，叔叔，我啥也不说了。我给你磕一个吧，万万不可啊！这不是乱了辈分吗？你们一家明明那么善良，可我干的都是什么事儿啊？你们越是这样，我们越觉得自己以前实在是太过分了。我承认，你们以前给我家带来了很多苦难，但如果没有那么苦难，也不会有我的成长。对，我可是也考上了重点大学。我记得很清楚，当初我就是憋着一股劲儿，想给爸妈出口气，所以学得特别认真。建国啊，你的这对儿女真是任何困难都不能击倒他们，只会让他们变得更加成熟。你儿子不也一样吗？小跳，你还没告诉我答案呢。你愿意做我的组员吗？我不愿意。傻孩子，你说什么呢？人家给了你这么好的机会，你还不赶紧谢谢人家？是啊，这个时候可千万不要耍脾气，这个工作待遇不差啊。小跳，你是觉得心里有股气，不愿意当我的手下吗？不是的，那为什么不答应啊？儿子，你听我说，现在工作不好找，人家开的待遇真是特别好了。陈烨，我很感谢你给我这个机会，我真的特别感动。我拒绝你不是因为心里有气，而是有别的原因。能说说为什么吗？我被保研了，我还要再读些时间。瞧见了吧，人家现在可比你努力多了，都保研了。我当初也是硕博连读，只是没答应，好不好？儿啊，你被保研了。这个好消息本来想等我过生日的时候再告诉你们。在读研期间，我每个月都会有一些收入，虽然没那么高。那更好了，我提前预定你毕业后的工作。谢谢，到时候我一定会优先考虑你们公司。建民啊，还能说什么呢？我们的孩子没有被困难打倒，变得更成熟了。我们两个都养育出了好孩子啊。